成語飲水思源。飲水思源，意指喝水時想起水的源頭，比喻人不忘本，常用來教導人要懂得感恩，不忘恩負義。此成語源自南北朝文學家虞舜的《徵調曲》，樂其實者思其樹，飲其流者懷其源，提醒人們享受果實與甘泉時，必須感恩大樹與源頭的恩惠。在傳統社會中，飲水思源代表着知恩圖報的美德。它與民間俗諺食果子拜樹頭、食米飯拜田頭、吃果子要感謝樹的栽種、吃米飯要感謝農夫的辛苦，有着異曲同工之妙。例句：我們今日享有的一切得來不易，前人種樹後人乘涼，大家應當飲水思源，感恩圖報。